被害人宋先生收到手机有13元 eTech 未缴纳成功的简讯，想想才13元，加上平时也有用到，不宜有他。点入网址填写资料，没想到没多久就被盗刷38400元，损失更多。他在这个简讯上面说，我在这个高速公路的过路费上面，他有十三块钱没有扣到。所以他说你应该缴，他说不然的话，啊，过一阵子他说在邮费通知你的话，就要收50块钱邮费。我想13块钱而已嘛，而且我开车子是不是有经过高速公路怎么样，他们有没有扣到钱，我根本不知道啊，我根本无从查起呀。我就想说，总共13块钱嘛，就算被骗也没怎么样嘛，对不对？我就说好，我就想了，我就按了他下面的一个网址。这个网址一按键，就坦白讲，我完全不了解这个网址，它代表一种什么样子的意义。然后他就要我把我的信用卡的号码输入进去了，有效日期我也把它输入了。最后他还要我这个一个什么码，就是信用卡后面的三码的那个。好，我也给他，我想这种的是。事情也不为过吧，总共13块钱而已嘛。好，做完了，我也没有收到其他的通知。结果不到大概20分钟吧，我的往来银行上海银行就有人打电话给我了。他说你刚刚是不是有消费一笔35000块钱？我说没有，我说没有，我说我今天都没有出门过，我怎么会去消费呢？他说那这样子的话，那应该是被人家盗刷啊。他说这个东西我们会赔，上海银行他说他会赔。那我想他会赔就赔吧，不干我事嘛。想不到第二天他们信用卡科的人 打电话来，他说因为你给了后面的这个三码确认码，所以他说这一件事情我们不赔。宋先生向台北市议员陈又成陈情，第三方支付原本是便利的科技，却成为诈骗集团的破口。网络诈骗对个人及社会的伤害不容忽视。我们服务处在这一个月里面，短短就接到2件，他现场哦，我觉得这个今天这个要请各位媒体先进来帮忙报道，原因是，就算我们的陈情人、我们的当事人，不管他是长辈还是年轻人，在马上被发现这个有被盗刷的时候，立刻跟银行做指付，但都无济于事，也没有办法悬崖勒马，才是这两个诈骗案共同的问题。我们看一下宋先生他讲的时序，他当天晚上6点收到这个远通 ETC， 填完资料以后，他在这个3个小时内立刻收到银行端的通知，也马上告诉银行说，并非我本人所刷。但刚刚大家媒体先前也听到了，宋先生已经跟诈骗集团抢时间。没想到最后银行跟他说很抱歉，因为你提供了不该提供的资料，所以你也只能碰运气去找回来你自己明明已经在当下认为被诈骗的金额。那我们也提供另外一件，这一件是两位年轻人来我们服务处，他也是收到类似的这种钓鱼简讯，所以呢在所谓的这个 iPhone 上面把自己相关资料登录以后，马上就收到了一个10万块钱的盗刷。这10万块钱的盗刷一样非常难找回来，原因是他是在中国大陆马上被诈骗集团拿去买了一只女性的腕表，20000多块钱人民币。所以我们的银行端也跟陈情人表示很无奈，因为你现场被，虽然你现场告诉我你已经要求止付，但是因为取物的地点在海外，而且银行端也很帮忙哦。这些这个公证的这个，像大家看到是简体字，银行端还特别用透过他们的管道去跟中国大陆的官方来要求这些业者提供，是不是真的有人去盗刷取走了这个女性的腕表？那我想凸显的是说，难道我们现在的诈骗案件都要让人民自己在立刻已经被发现诈骗的时候，还要除了跟诈骗集团抢时间以外，还要来碰运气？那今天早上大家也看到说，国际的这个欧盟组织也提到是 AI 哦，已经会成为更加的刁钻，然后呢，它会反而会让这些设计跟通报的机制
没有办法让一般的民众可以有办法立刻辨认出他到底是诈骗集团还是一般人。所以我自己认为哈，现在国人会面对越来越棘手跟严重的问题。那最后其实还是要呼吁，2016年开始，我们的政府就发生了许多的资料外泄的部分，像刚刚在旁边的宋先生，就也是因为透过高速公路的通行的这个资费，而且很明确知道他平常的使用习惯，才让他陷于这样的错误跟陷阱。我们只要民众报案到打电话给165，我们165这边会有一个专人处理这个圈存的部分。那打电话到165之后，165会打到银行这边，然后针对这一笔款项来做圈存，那就是针对这个单一个笔的来做圈存。那民众事后还是需要到派出所去完成整个完整的报案程序，这个账号才会被完全列为警示账户。也就是说，除了这笔单笔圈存之外，它警示以后，它就是所有的资金往来都会冻结。那一周之前有跟我们建议的就是说，因为他们可能透过这样的反应还不够快，可能会造成民众当他打电话在跟165在了解详情的时候，可能东西被拿走了。对，那这部分我们一周也跟我们建议，那我们也是巡管道来跟我们中央单位看，是不是透过金管会或经济部看有什么方法可以让这个圈存的速度更快速，那来降低民众的受害。陈群人在情急之下，他就找到了网络上的一些广告，比方说保证核准，这是第一个陷阱的这个用词，另外就是办卡换现金等等的。那联络对方之后呢，对方就要求陈群人提供他自己的账户资料、相关的这个身份、信用资料等等，就开始做了一个改善信用制度的记录的这一个做法。当然这个做法肯定也是违法的。不过在透过他的改善信用之后呢，银行开始发觉这个好像这个流水 OK 了，也足够了，就还核发他的贷款。那核发贷款之后呢，他就把大批的佣金交给了这个诈骗集团。所以他自己其实陈群人受害者，他并没有拿到非常多的钱，都是被诈骗集团所拿走。那这个诈骗方法问题有两个，第一个陈群人，我刚刚讲那个案例，就是说他就是利用陈群人的账户，除了拿到钱之外，还作为一个洗钱的管道。所以这个陈群人莫名其妙，他只是想要贷款，就他的账户却变成一个犯罪集团的洗钱管道，那他也成为了一个洗钱的共犯，这是第一个。那另外一个案例呢，也是类似的前半段，就是说在银行核准之后，这个陈情人呢，他没有能力去给这个犯罪集团、诈骗集团佣金，所以怎么办呢？诈骗集团就给他的一个这个所谓的不知道是真是假，总之就是一个刷卡购物的网站啊，请这个陈情人受害人去做这个刷卡的动作。那这个卡刷下来之后呢，这个被害人不但没有拿到东西，他所刷下来的这些金额，除了少部分给他之外，也大部分也是被这个诈骗集团所拿走，所以基本上等于说被扒了两层皮，而且可能就会成为一个诈欺的一个共犯、一个嫌犯。那另外刚刚有提到的 AI， 我会来提一下。这个其实 AI 的人工智慧，这个工具已经沦为现在非常非常新鲜的一个诈骗工具。我有听到一个案例，就是说呢，他可能会找寻网络上所有跟你相关报或是亲友的一个声线，他看到录影，透过录影得到你的声线的资料，透过人工智慧去模仿你的亲人的声线，然后用电话给你做这个诈骗。因为大家听到，哎呦，这个好像真的是我亲人的声音，就不疑有他。所以我要提醒我们的政府单位，一定要开始重视所谓的 AI 智慧型的犯罪。许多诈骗钓鱼简讯透过伪冒的网站诱骗民众点阅输入个资，议员呼吁要在技术与法律上共同努力，预防和打击网络诈骗。政府应加强法律建设，保障民众在网络世界的安全。相关单位也需主动查缉这种犯罪组织，避免民众经济、身心灵受害。记者温俊台北报道。